嗨，朋友们，大家好，我是二斌。这是一个东城老款的18伏6安时的电动工具锂电源。现在它有故障是无法充放电，点击电量指示灯呈一个闪烁的状态。下面咱们先测试一下它输出端的电压情况。可以看到输出端的电压只有 15.5 伏，明显电压低。像这样的电压情况，有可能是它的电池堵有故障，或者说保护板有故障。圈一个重点，其实它电量第一个指示灯闪烁就是报故障。我们看一下它对应的是内部的哪个故障点。这种18伏的老款侧按键的电源，其实内部也是5串的电池堵，总电压也是21伏的。打开之后可以看到它没有明显的进水现象，点击电量指示灯还是第一个闪烁的情况。既然锂电池的输出电压低，咱们跨过保护板直接测量一下这个电池堵，可以看到它的电压也是 15.6 伏。测试一下单个电池的电压，发现到第5堵的时候电压为0伏，那说明第5堵电芯是出现故障的。遇到这种单堵电芯出现故障的时候，有2种维修方式。第一种适合长久使用，但是费用比较高，就是将它的电池堵全部进行一个换新。第二种维修方式就是将它损坏的3块电芯单独做一下更换。这样维修的好处就是费用比较少，但是坏处就是它的键芯可能无法完美的匹配，再加上都是旧电芯，能够使用多久就要看运气了。我们这次是第2种维修方式，就是将损坏的3块电芯做一下更换。更换的时候需要将这一堵电芯正极与负极的连接叶片给完全拆除掉，然后将损坏3块电芯它电池支架的卡扣位置用我们的水口钳将它们剪掉，方便这些电芯的拆除。只更换损坏电芯的时候，千万不要将整个电池堵完全给拆解掉了，一是比较费时间，二是拆解掉之后那些好的电芯它的电极位置也需要打磨，打磨之后有可能会有漏液的风险。剪完之后找绝缘棒将损坏的电芯从电池支架中给顶出来。拆卸旧电芯的时候最好先进行一下放电，如果有电压的话有可能会有危险。拆解完成之后，我们需要用电池内堵测试仪看一下未损坏电芯内堵值大约在什么区间。可以看到它们的内堵值在17毫欧左右，我们需要找3块内堵值差不多容量相同的给它更换上。然而这种维修方式想要找到内堵值和容量差不多的电芯并不容易。如果给它更换上新的电芯，由于它的内堵差和容量相差很大，用几次之后就会出现压差过大无法充放电的现象。可以看到找了3块内堵值差不多的天硼锂电芯，准备给它更换上。由于是旧电芯，所以说它外层的绝缘有损坏，这里就需要对它的绝缘层做一下更换。更换完电芯的绝缘之后，还需要用打磨笔将原来电芯上的焊点给打磨平整。打磨的时候注意不要太用力，只需要将原来的焊点打磨平整，以备后续焊接就可以。同时还需要将原来电池堵上需要重新焊接的3个电芯做一下打磨。打磨完成之后，按照串联连接的方式将3块电芯安放到原来的电池支架上，之后可以找来差不多专用的连接叶片进行连接。这种老款的东城锂电源没有专门的连接叶片，所以说我使用的是 A3 款的连接叶片，准备给它焊接上。进行连接的时候，由于它中间电压检测点的位置不太相同，我们可以单独给它焊接上一段镍片，用于保护板的连接。进行点焊的时候，这里的镍片需要用撬杠向下按压一下，否则的话它悬空会出现一个穿孔的现象。在连接电池堵另一面懂正极的时候，正极一定要贴上轻科纸，因为这里没有电池支架的保护了。连接完电池堵之后，有一个比较简单的方式，就是将电池堵的连接叶片与保护板上的连接叶片做一个点焊的连接，然后用焊锡将它们做一个2次的加固。加固完成之后，再点击它的电量指示灯就能够正常的点亮了。接着看一下电芯的内堵值和电压的情况。第一小堵是 6.3 毫 4.17 伏，第2小堵 6.7 毫 3.7 伏，第3小堵是 6.5 毫 3.7 伏，第4小堵 6.5 毫 3.7 伏，第5小堵 6.5 毫 3.7 伏。经过测试发现电池堵的内堵差没有太大问题，但是压差过大。接着我们接上电子负载仪，看一下它的放电功能是否正常。接上之后，放电电流设定到9安，可以看到电流和电压都比较稳定。由于现在电池堵的压差比较大，所以说需要给它接上均压线，进行一个自动均压的处理。均压时间大约需要1小时。均压完毕之后，我们可以看到现在它的电压都在 3.65 伏左右，已经很均衡了。拆掉自动均压仪之后，我们单独测试一下电池堵的电压，看看是否均衡。
3.65、3.64、3.65、3.64、3.65，可以看到电池组的电压已经均衡了。这样子的话，这块电源的功能就恢复正常了。但是我个人建议，更换的时候最好是全部做一个电池组的更换。那好的，这期就到这里，朋友们如果有什么建议想法，可以多多关注和留言，我们就拜拜喽。